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是一个年终总结视频，主要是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做全职自媒体的第2年赚了多少钱，以及是靠什么方法赚了多少钱，还有其他一些七七八八的做自媒体的感悟。那我们开始吧。去年通过做自媒体，我一共赚了30万人民币左右，这个收入是我上班10年收入的2倍左右。对于现阶段的我来说，这个成绩还算不错。而这些收入主要来自于3个部分：广告收入、联盟收入和美国金融业务代理。在2021年给我带来收入排名第3的是广告收入，广告收入有3万人民币，这3万人民币主要是来自于 YouTube 的广告收益。当屏幕面前的你点开我的视频之后，一般都会看到一个5秒钟的广告，还有视频中间插播的一些广告。在你观看了这些广告之后，我就会获得 YouTube 的广告分成。这部分的收入的多少主要是看视频的播放量，视频播放量越高，在你视频中展示的广告越多，你的收入也就越多。我的频道目前一共有107个视频，所有的视频在2021年的播放量一共有 62.2 万。说实在，这个播放量真的是挺少的，甚至比不过别人一个视频的播放量。播放量少的一个主要原因是我的视频领域真的是很窄很窄。另外，频道粉丝增加了 1.2 万，年底的时候粉丝量到 1.9 万，相比年初定下的2万目标还差1000。其实决定 YouTube 收入的多少的原因很简单，决定你收入的多少就是你的播放量，决定你视频播放量就是你的订阅数和粉丝数。说到增加订阅量和粉丝数，很多人的第一想法就是我要制作爆款视频。其实一个视频在成为爆款视频之前，就连制作者本人也不知道这个视频会成为爆款视频。我个人觉得制作一个爆款视频的方法有且只有一个，那就是持续不断的去输出。只有你的视频数量足够多的时候，你制作出爆款视频的概率才会越来越大。而这个持续不断的去输出，其实就是一个不断吸引别人注意，不断增加粉丝数的过程。粉丝数的逐渐变多，其实也就是你个人品牌逐渐形成的一个过程。其实我们做自媒体的，在想怎么去赚钱之前，首先应当考虑的是要怎么样才能建立起自己的个人品牌。我们所获得的收入的多少，其实就是我们自身能够给这个世界提供多少价值。只有我们能够提供价值，我们才能够获得相应的收入。比如我们去工作是在为这个公司提供价值，但是工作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们所提供的价值是属于公司这个组织，而不是属于我们个人本身。比如你在公司做了一个很好的方案，帮助公司盈利提高了很多，或者说技术进步了很多，那么在外界看来是这个公司的赚钱能力提高了，它的技术更加领先于同行业了。对于你自己而言，如果你离开了这家公司，你的个人价值还能被外界看到吗？当然，如果说你是 IT 行业的技术大佬，即使脱离了目前所在的公司之后，后面也会有大把的 offer 来等着你。但这种情况并不是和我上面所说的说法相矛盾，而是更好证明了我上面所说的话。因为你的技术能力已经成了你的个人品牌，别的公司或者人已经知道你是非常优秀的，你的个人光环已经超过了公司的束缚。但是对于大多数人来说，自己的能力往往是会被束缚在一家公司里的。所以要建立一个个人品牌，对于大多数人来说，最关键的就是要跳出你所在的公司或者组织，去到一个第三方平台来发展。而目前能够快速建立个人品牌的平台，其实就是我们各种各样的自媒体平台。10年前是微博，你可能会因为自己在微博上发布的一些犀利的观点或者深入的观察，能够获得很多人的关注，也能够吸引到广告主的注意。而现在最好的自媒体平台，比如短视频平台是抖音，长视频平台是哔哩哔哩，而在国外 YouTube 依然是最好的建立个人品牌的渠道。那么具体要如何去建立自己的个人品牌呢？其实很简单，就是要坚持不懈的输出。很多人一想到输出就会觉得很难，因为我自己根本没有这么多的干货，持续输出价值根本是不可能的。其实输出并不是需要非常高深的知识或者非常复杂的技巧，
我们只需要去分享一件事的过程就可以了。其实我相信，相比于直接看结果，大多数人都更愿意去了解你做这个事情的过程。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一件事只有两种结果，要么是成功，要么就是失败。而你个人做事情的成功与失败，对于其他大多数人来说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即使说你拿了奥运金牌，你所获得的荣誉或者金钱也只属于你个人，并不会变成观看你视频的任何一个人的财富。相反，如果说你持续不断的来分享自己如何去做一件事情，自己每天如何去锻炼，中间都遇到了哪些问题，只有你走向成功或者说走向失败的一些经验，才能够给别人带来启发。所以说不要觉得你是个失败者，你没有做出多大的成就就羞于向大家分享，或许恰恰是有人看到了你失败的经历，从而避开你所走过的那些坑，而这些对于他人才是真正有价值的。总结起来，就是建立个人品牌最重要的途径就是持续不断的去分享自己做某件事的过程，而不是简单的堆砌成功或者失败的结果。虽然中国目前的人口结构面临着很大的问题，但是不能否认的是，中国目前仍然是全球第一人口大国。这么大的人口基数，就意味着无论你有多么小的兴趣爱好，你所分享的内容是在一个多么狭隘的领域，只要你把你所分享的东西放在互联网上，在网络效应的加持下，你总是能够找到很多志趣相投、兴趣点相同的同类。当你的同类越来越多，你的关注者越来越多，你成了这群人中的话题制造者和舆论引导者。其实在这个时候，你就已经建立起来个人品牌。建立个人品牌并不是一夜之间就能做到的，它可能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这个过程的长短，一方面取决于我所选择的领域，它的受众是否足够多。比如做美食的博主，他的受众就是所有人。很多人即使自己不会去做饭，但是也很喜欢去看别人做饭。或者说你是像我一样做财经类的，那么它的受众相对而言就会少很多。更多的人是喜欢在下班之后在家里看看综艺，而不是去看财经类的人头大的东西。但并不是说受众少的领域就没有机会。相反，目前在自媒体泛滥的环境下，一个足够小的兴趣点可能会比那些受众比较多的能够做得更好，更容易存活下来。比如说现在做美食的博主，做财经的博主，或者说去做美国股票的实在是太多了。新人想要从这些领域的顶流中抢到观众是非常困难的，所以说我们只能去做到出奇制胜。同一个领域尽可能选择比较小众的切入点。比如说我想要建立个人品牌，我感兴趣的领域是知识财经类的。知识财经类我最想做的就是炒美股，但炒美股的频道有太多了，那么我就会想炒美股需要哪些东西呢？首先肯定是需要有美国的券商账户，需要有美国的银行账户，或者说境外的银行账户。经过在各大自媒体平台上搜索调查之后，我发现去做美国券商开户教程和美国银行账户获取教程的内容非常的少，其中潜在的市场又是非常的大，所以我自己就从这一个点来进行切入，从零开始去分享自己如何去申请美国的银行账户，如何去申请美国的券商账户。在确定了自己要去做，也决定了自己要做什么之后，接下来就是要必须坚持不懈的去输出。其实这个才是所有步骤中最困难的一步。你的视频在被上传到了平台，一个新视频大概率是很少有人观看，或者说连续几天根本就没有一个观看。那么这个时候你就要问问自己能坚持下去吗？人是一种特别容易自我怀疑的动物，尤其是我们在做一件事情之后得不到任何反馈，所以如果要坚持下去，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不停的给自己各种反馈，无论是积极的反馈还是消极的反馈，只有得到了反馈，我们的大脑才会分泌出多巴胺，才能促使我们继续坚持。比如每天给自己打气，每天积极回复留言，或者主动去修改分享自己的内容。其实这是一个漫长痛苦的过程，而一旦你跨过了这个门槛，比如粉丝数达到了1万以上，那么一般就会看到很多的机会。比如最容易获得的赚钱机会就是广告联盟收入。我2021年收入的第2名是广告联盟，
过去1年内，通过广告联盟，我一共收入了35000人民币。通过广告联盟来获取收益的门槛其实是非常低的，我们只需要在我们的视频下面或者博客下面把我们的推广链接展示出来，当其他人点击这个链接购买了商品或者服务之后，我们就可以去获得平台的收入或者分成。现在无论是电子商务平台，还是机场的平台，或者说加密货币的平台，他们一般都会有一个广告联盟的推广计划。申请这个计划之后，就会获得一个专属的推广链接。比如说我在去年的时候做了申请开通老虎证券的教程，如何去申请开通盈透证券的教程，如何去使用支付宝、微信在 Paxful 买卖比特币的教程，如何用 VPS 来搭建代理、搭建网站的教程。在这些教程下面，我都会附上这个网站的注册链接，这个链接就是广告联盟的推广链接。如果说你观看了我的视频，学到了一些知识和技巧，而我又能够通过你观看我的视频，一方面获得广告收入，另一方面在你点击了这个链接之后，也会获得广告联盟的收入。这其实是一个互利双赢的过程，也是激励大多数内容创作者的一个很好的方法。广告联盟赚钱的优势就是起点低，不需要任何门槛，但是想要赚到很多钱就比较难了。因为一般广告联盟收入每次点击只有几块钱或者几毛钱，只有你有大量的点击，收益才会比较可观。而大量的点击又需要粉丝数和视频数作为基础。接下来2021年我的收入第1名是美国的金融业务代理，一共收入了20多万人民币。在我的 YouTube 频道里面，我做了很多介绍美国银行账户的优缺点，介绍美国券商的优缺点，以及美国的一些基本的税务知识。通过这些视频，我收获了一些粉丝。在这些粉丝里面，有一些在美国从事金融或者会计行业的朋友。通过和他们进行交流和沟通之后，我拿到了他们在中国区业务的代理权。比如有很多人向我咨询如何去开通美国的银行账户，如何去申请美国 ITN、EIN， 美国的资产如何报税，我就会把这些粉丝的需求与在美国从事金融业的朋友进行沟通，然后协助他们办理业务。完成之后，我就会从我美国的合伙人那里得到一笔佣金返还。其实这个就是个人品牌会为你带来的一些赚钱的机会。但是在你个人品牌形成之前，谁也不知道我们将来会遇到什么样的机遇。所以关键不是一直思考要怎么做，而是先做起来。个人品牌的形成是一个漫长的过程，而个人品牌一旦形成，各种机会都会找上门来。在目前这个自媒体时代，给予了我们个人更多的发展可能。工作只是一种选择，除了工作之外，我们是不是可以有更多的选择呢？或许你可以从最基础的广告联盟做起，业余时间可以研究怎么拍视频或者录播客、写网站，逐渐的对外输出，建立自己的品牌。前2天有粉丝找我聊天，咨询怎么样去申请 EIN， 他想开一个 Stripe 的账户用来收款。自己之前是公司的程序员，人到中年生活压力最大的时候却失业了，现在不得不自己搭建网站、接私单讨生活，每天的压力都很大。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无法肯定自己不会遇到这么窘迫的时候，那么我们是不是可以在工作之外给自己准备一个后路？一旦固定的收入受到威胁，至少还有另外一种发展的可能。以上就是我在2021年赚钱的3种方法，希望看到这里能够对你有所启发。如果觉得还不错，欢迎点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下期再见。